情况，包含是说连日航本身有三位的机师以及海保机的机长跟副机长都没有认为说当下状况有异状，才会酿成了这起擦撞。那为什么会导致如此呢？因为传出说在这个塔台，其实在事发的2分钟之前，塔台最新给海保机的指令就是说请他们滑行到等待位置上，因此呢海保机就照着塔台的指令去做了。但问题就是在于这个等待的位置是两方是有差异的，因为其实呢日航的班机是要降落在 C5 跑道，那么其实要叫海保机要去等待的地方是 C3 的等待点，所以现在呢到底是说 C3 还是 C5， 到底这个等待点双方认知是哪里出了问题，就是要调查的关键了。而且呢根据日媒曝光的影像说，确实有看到在这个日航班机降落之前，海保机已经先滑入跑道，而且就在上面停了40秒的时间都没有人发现有异状。再加上呢羽田机场跑道的警示灯从传出在12月27号就已经坏掉了，所以呢这个种种原因是不是导致说当下会发生这么严重的火烧飞机的意外，这个还要再有待调查。不过呢根据我们 TVBS 团队在日本采访传回来的最新讯息是说，现在羽田机场已经要开始着手清理跑道上的日航的残骸了，就是希望能够在1月7号的时候可以重开 C 跑道。主播，接下来看到羽田撞击意外哦，能够把这个机组员马上的把上面的乘客呢赶快撤离，确实是一大奇迹哦。而呢，昨天他们也传唤了日航的机组员来问话，了解当时的逃生状况。结果发现呢，位在机舱后方的空服员，因为当时机舱的通讯是中断的，在没有驾驶舱的指示下，当机立断打开后方的逃生门，才让乘客顺利逃生。该点については今の段階で私から申し上げることを。羽田撞击到底是谁的错？调查人员开始找日航的机组员问话采证。不过航管通联记录公开之后，矛头指向海保机长听错指令的可能性比较大。今回のトラブルというのは管制官と海上保安庁のパイロットのコミュニケーションのその不具合があったんじゃないかと思います。误闯跑道可能是多重原因，新市镇也曝光。Records show that red warning lights embedded in the taxiway lights which were lights designed to stop pilots from mistakenly taxiing onto active runways. Those lights were broken and not working for several days. 羽田机场跑道跟滑行道交界的地面上有停止线灯，绿灯的时候准许进入跑道，红灯时跑道净空禁止进入。只是事发的 C5 滑行道停止线灯，去年12月27号就故障至今。海保机长可能在沟通误会下又没有视觉辅助，误闯停留跑道长达40秒，接着遭到降落的日航撞上。But for whatever reason, it went onto the runway and it sat on the runway for 40 seconds before being struck by the arriving A350. 当下日航全员迅速疏散幸存，关键原因就是空服员在跟驾驶舱通讯中断下，没有机长指示就自行决定开启后排唯一没有失火的舱门，解救了后排乘客。而事发后，日航也向旅客提供慰问金跟行李赔偿金，据传约台币4.3万，连两只没有救出的托运宠物也会赔偿。但是机龄2年多的 A350 烧毁报废，本来要逐步取代波音777，不含资产，光是营运损失就高达台币32.5亿。体育前报道。另外来关心日本强震，由于道路坍塌毁损，无法由陆地的方式进入救援，日本政府出动了2栖运输舰从海面抢滩投入搜救。而台湾的救援队日前已经第一时间就说要跟日本这边来表达进入灾区来驰援，但是日本呢却婉谢了各国的援助。更多内容交给慧君。好，关于这个日本的大地震过后救灾的状况还在进行当中，但是遇到了重重阻碍，就是因为刚刚像主播说的，其实在重灾区石川县的轮岛跟株洲这边，他们对外的道路呢其实崩坏的很严重，所以在这个陆路几乎是完全没有办法进入到轮岛还有株洲的状况之下，因此现在日本的自卫队呢，他们改从轮岛市的大川町外海这边，他们派出了2栖船坞
运输舰大宇号要从这边抢滩来登陆救援，就是希望能够用这样的方式尽快送物资进到灾区。那么事实上呢，根据现在已经在轮岛内部的一些紧急的医疗救难人员，他们表示说，从过去和这个过去在池原三一大地震啊，或者是熊本大地震的经验相比，他们认为这一次呢，物资进到灾区的速度是相对缓慢的。其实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这个陆路交通的中断，所以影响到了这个整个北部北陆这边灾区救援的情形。那么现在日本的自卫队呢，他们是希望能够走海路的方式，因此运送了一些机具，但是还是很重要的，就是说在轮岛这边有很多倒塌的建筑物，他们要开挖的时候是没有办法用重机具开挖的，所以呢，救难人员如果说只能徒手或者是用一些小型的器具来挖的话，其实整个速度是很慢的，再加上现在黄金救援时间72小时已经过了，所以当地呢更必须要和时间来赛跑。那另一方面呢，在这种情况之下，大家会认为说，当然人手越多越好。那为什么这一次日本首相岸田文雄他已经代表婉谢所有外国援助了呢？那么考量就是说，在当地灾区的状况，由于说如果这些外国的救援队要来到日本的话，他们还必须要进行相当程度的准备作业。那再加上这个准备作业呢，在准备上可能会花了很多的时间，再加上说考量到灾区现在的情形，所以他们认为现在是不需要外国的救援队进入到日本的。但是呢，这个美国驻日本的大使有表示说，日本政府这边有允许驻日美军来提供协助，所以基本上就是以现阶段在日本当地能够动员的救难队为优先，而不是来不是来开放说外国的救援队进入到日本来，这个是日本目前的做法。那当然呢，也希望说依照目前的伤亡人数来说呢，包含说现在的死亡人数是已经超过84人了，那么失联还有79人，这个排下来呢，也算是日本的地震史上伤亡第三高的地震，所以日本现在真的必须要加快救灾速度。谢谢国际组资深记者彭慧云带给我们的最新资讯。另外还是要持续关注日本能登半岛7.6大地震后，至今大约有179人失踪，死亡人数高达了84人，其中轮岛就有40多人遭活埋。而尽管救援的黄金72小时已经过了，但救难人员仍不放弃任何希望。交给国际组记者杨琦。倾斜瓦砾屋顶在救出一名男性，石川县株洲市一名八旬老翁地震受困屋内44小时后获救。不过目前救援黄金72小时已过，重灾区石川县不止道路遭损毁，天气越来越冷，物资还难以送进灾区，而各国积极提供援助和物资。日本首相岸田文雄也表示谢意，但现阶段婉拒所有国家的援助。その他の G7 諸国、中国や台湾を含め、また現地の状況、こういったことに鑑みて、この人的物的支援については一律に現時点では受け入れていないという状況にあります。岸田文雄的决定饱受日本国内抨击，但他澄清是考量到现实情况，因为道路损毁，物资救援都难以进入。周四凌晨又传出小规模余震，不少当地居民家园全毁，只能寒冬下排队领取免费食物果腹。有幸存民众说，50年历史店面震到歪斜，还有人地震当下来不及救援爱猫，拿着猫粮食重返灾区寻找宠物。最后转回到国内，距离总统大选倒数8天，国民党总统候选人侯友宜昨天晚间在基隆大造势，现场声称超过1.5万名的支持者，而现身助讲的前高雄市长韩国瑜。